还有20多天就要过年了，我记忆中的过年是空气中飘着火药的味道，大街小巷的雪地上铺满了鞭炮的红纸。除夕晚上，春晚可以不看，但是电视一定要开着做背景音乐，全家人一起包饺子、包硬币、嗑瓜子儿、聊家常，直到本山大叔出现，大家就会停下手里的事儿，聚在电视机前，认真的看完这个小品，就可以出去放鞭炮了。最近这几年放鞭炮的时间都不统一了。安安前年在东北过年的时候创收不错，去年在香港过年，本想着再创辉煌的，安妈的朋友给的红包，我还跟人家一顿撕吧，但对方并没有说别撕吧，给孩子的，反而都不知所措，人家懵了。他们可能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。后来红包拆开，我才知道10块20块的也确实没有撕吧的必要。小时候表姐表弟的家最远也不超过3公里，现在有的在北京，有的在东京，有的在南京，像蒲公英一样飘在各地，相聚一次特别不容易。那时候奶奶家有一个很长的炕，烧得热乎乎的，7、8个小孩躺在一起睡觉，也还是睡得很香。现在吃完饺子就各回各家了。随着年味一同逝去的，还有我的睡眠质量。现在我们一家3口，3个人3种呼噜声。安妈说这样其实风险很大，她就准备了愉悦第3代睡眠呼吸机，温度湿度随时调整，每一口呼吸都特别舒服，压力也会根据睡眠状态自动调整，声音特别小，从此全家再也不会吵得互相睡不着了。我和安妈对于春节的回忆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去年在香港过年也挺有意思，有舞龙舞狮，特别热闹，到处都摆着橘子树，据说过完年这些橘子就要扔掉了，太白瞎了。安安在2种环境中长大，不知道哪一个会成为她的过年回忆。但无论时代怎么变，无论是吃饺子还是汤圆，过年的寄托不会变。它不只是一个节日，它是家庭，是故乡，是童年，是可以支撑在外游子努力一整年的盼头和牵挂。